看那表情，肯定被刷了。陆总那种男人，哪是随便什么货色都能入眼的？不是面试设计师助理吗？怎么像选美现场？难道我走错层了？你们几个进来。不会吧？不会叫我吧？倒霉倒霉倒霉！真帅啊！整过容的可以出去了。什么玩意儿？招助理还查这个？这是招助理还是招妃子？有黑幕，绝对有黑幕！你叫什么名字？你叫什么名字？啊！你个变态！你倒是聪明，别人都花枝招展，你穿一套职业装，反其道而行之，想引起我的注意。面试穿职业装不是常识吗？你知道今天是什么面试吗？设计师助理啊。小姐，设计师助理在27楼，这里是陆总太太的面试现场。社死现场，前台那个坑货没说清楚。坐电梯到32楼，那里有人接待。陆总找老婆靠面试，离谱！不好意思，陆总走错了，我这就圆润的离开。站住！陆总，还有事？跟我结婚。契约婚姻，存续期间住一起，每个月给你的报酬是实习生工资的几倍。1年后离婚，你会得到一笔100万的补偿。我靠！小说里的契约婚姻真的存在，艺术来源于生活啊！这1年不许对我产生非分之想，你可以考虑一下。你听到了吗？我现在最缺的就是钱，跟他结婚就能顺理成章搬出穆家，1年后拿了钱走人，管他一婚二婚，反正我也不打算再相信爱情了。好，我同意。明天早上9点，民政局门口见。好的，陆总，我准时到。出去。那个陆总，我今天其实是来面试设计师助理的，时间错过了，您能不能……刚答应结婚就想要特权，果然女人都一个样。我知道了，下周一你直接来公司报道。谢谢陆总。南烟，看热搜没？京城陆家大少爷陆毅然竟然在全网征婚面试。你想当陆太太？我是想去看帅哥，咱们这种普通人哪有戏？雨桐，如果让你知道我明天就要跟他领证，你估计得炸。南烟，妈妈要出门了，你在家要听爸爸的话哦。放心吧，我会照看好他的。峰哥，云舒也是你的亲生女儿，总不能一直委屈她当个外人吧？等南烟再大点我会补偿云舒的。原来他早就出轨了，原来穆云舒只比我小1岁。从那以后，我就再也没有和沐风亲近，觉得自己像一个外人，他们才是一家人。姐姐，你怎么回来了？今天这么有空啊？看见你真是稀奇呀，我还以为你都不知道有我们这个家了呢。爸呢？我有事和他说。在2楼书房呢。爸，嫣儿回来了，正好，我也刚好有事找你。什么事儿？你马上要实习了，一个女孩子出去上班太辛苦，我想着给你找个男人结婚，以后让他养你。无事献殷勤。就是他，陈氏集团的少爷，你嫁过去就是享福，爸爸肯定不会害你。陈其贤，那个玩女人玩上热搜的烂货，没人敢嫁才推我入火坑吧？果然没安好心。你感觉他怎么样？长得挺帅的，爸，你找的人我肯定放心。那您把户口本给我吧，等我有时间就去领证。好，你今晚在这住，明天早上我把户口本给你。好的，爸，
那我先出去了。姐姐，等等，有事儿。你的房间不在这里了，这个房间朝向好，爸已经让给我住了。你的东西都搬到1楼去了。别墅的1楼一般都是下人住的房间，他们居然把我的东西搬去那里了。这个房间是之前妈妈给我布置的，现在也被他们霸占。妈妈留给我的唯一的念想也没有。你们一边想拿我联姻换好处，一边霸占我的房间，算盘打得真响。我绝不会让你们如愿。破屋顶！母亲的东西怎么会在这里？难道母亲也在这住过？嫣儿，嫣儿，你先将就一夜。挺好的。那户口本拿好，我刚联系过陈少了，他说明天下午3点领证，你千万别迟到。我知道了。这么迫不及待把女儿推进火坑吗？陆总，走吧。这两人怎么看都不熟啊？难道是闪婚？那个，陆总，我能把户口迁到你名下吗？我给您换一个新的。你别误会，我只是想从穆家迁出来，但我名下没房，办不了独立户口。等1年后离婚，我肯定立刻迁走。可以，但你得把这个签了。小心谨慎，怕我分财产吗？真是讽刺。陆总，我要回公司了，行李需要助理帮忙吗？不用，我自己。记住了，结婚的事不准告诉别人，更不准打着陆太太的名号做事。只有在爷爷奶奶面前需要演戏。没事，别给我打电话。我知道了，陆总。或许我就是不配得到爱吧。喜欢我的人都离我而去了，结婚也是为了利益。妈妈，我来看你了。我今天结婚了，他叫陆毅然。你放心，我下周就要去面试实习了。穆小姐，我是你妈妈的朋友秦胜，没想到在这里遇见你。初次见面，你好。秦叔叔，你知道我妈妈的事儿？她在我这儿留了遗嘱，说来巧，她立下遗嘱后的第2天就去世了。第2天就？难道她早就知道自己会出意外？这个我无法断定，但我这2年被派往河外，没能及时联系你，非常抱歉。就算早2年知道，妈妈也回不来了。穆小姐，今天匆忙，关于你妈妈的事情，我为你感到难过。这个是你的妈妈托我交给你的，希望能给你带来帮助。这是我的名片，穆小姐，相信我们很快就会再见面的。穆南言，你看看现在几点？陈少在民政局等了你1个小时了，你到底在干什么？你真是我的好父亲，你以为我不知道陈少是什么人吗？玩女人都玩出人命了，别人都不在乎，你把我往火坑里推，有你这么做父亲的？
木南烟，你长本事了。昨天拿联姻骗我拿走户口本，今天就敢随便把自己嫁了？你是不是根本不关心我嫁给谁幸不幸福？你想要的只有钱，我只是你的一颗棋子。同样是你，慕云舒是千金大小姐，而我呢，就因为我没有母亲。你觉得我不是一个合格的父亲，对吗？好，既然你马上毕业了，也该让你知道真相。你自己看。不支持？我难道不是爸的亲生女儿？你不是我的亲生父亲。对，我不是。当年你妈怀孕，我有多高兴，可你早产1个月却异常健康，长开了更是跟我一点不像。我瞒着你妈去做了鉴定，看到结果那天我心都碎了，我去买醉，才不小心和你林阿姨发生了关系。在那之前，我从来没有背叛过你妈。那我妈怎么说？第二天我拿报告质问她，她却告诉我，她从来没爱过我，嫁给我只是为了让你有一个完整的家。那些年的恩爱全是演戏。原来是我一直恨错了人，那我的亲生父亲到底是谁？我怎么会知道？我问过他，死也不肯说。从那以后，我们各过各的，只有在你面前在装正常。既然知道我不是亲生的，为什么等我妈死后，还要把我留在穆家？妍儿，你是我看着长大的，哪怕没有血缘，但我还是一直把你当亲生女儿。养个宠物几年都有感情，何况是人？把我当亲生女儿？你是忘了这几年怎么冷眼看我受欺负的，还是忘了刚才怎么逼我嫁给人渣换合作的？既然我不是你的女儿，那以后我不会再回穆家，我已经领证了，后面的事不用你操心。我养了你这么多年，你长大了就想和穆家剥离关系，真是个养不熟的白眼狼。直说吧，你想要什么？彩礼3000万。3000万？这20年我在穆家一共才花了100多万。陆总，我丈夫他也只是个普通人，拿不出这么多。等我赚钱了，会把抚养费一分不少还给你。我说多少就多少，我答应我就让全京城的人都知道你妈是个什么货色。好，3000万。好，给你1年时间，拿不出来马上和陈少结婚。原来这里真的不是我的家，在母亲去世之后，我就没有家了。老天爷，你是非要跟我作对吗？我想要的为什么一样都得不到？喂，怎么了？你怎么了？声音这么哑，是不是出事了？没事儿，在外面风大，刚才没听到。记得回来。有钱人的世界果然不一样，一个人住这么大的房子不嫌空吗？少奶奶，快请进，我们等你1天了，少爷已经回来了。我还以为你迷路了，需要我去找你呢。陆总，不好意思，我回去收拾东西耽误了，以后肯定早点回来。过来。少奶奶，把这个也签了。同居协议，隐秘夫妻严禁同房，女方不得对男方身体有非分之想，婚姻保密不得外传，卧室书房为禁地，女方严禁踏入。看来这位陆大总裁合同签多了，连房自恋都要写进条款。放心吧，陆总，我会严格遵守，绝不对你有任何非分之想。1年时间一到，我主动滚蛋。这女人什么态度？京城想抛我的女人能排到城外，她居然一脸嫌弃。以后有事找王管家。又抽什么风？不是他让我签的吗？莫名其妙。少奶奶，这是少爷安排的房间。
妈妈，你到底会给我留下什么呢？妈妈这里怎么也有一份亲子鉴定报告？还是说这是秦胜伪造的？喂，雨桐。喂，妍妍，我找到实习公司了，明天请你去吃恋曲小猪庆祝。好，雨桐，正好我也有些事情想跟你说。那明天我们在恋曲小猪不见不散。好啊，那明天我们见。2个人吃这么多，少奶奶不清楚您的口味，就多备了几样，您可以选喜欢的，以后我们单独为您准备。谢谢管家，那给我来份豆腐脑吧。对了，陆总，谢谢你。谢我什么？我知道没你授意，他们不会对我这么周到。以后在家别叫陆总，记好你陆太太的身份。过2天见长辈，别乱称呼，免得露馅。那我叫你什么？领了证的夫妻，你说叫什么？老公？那我以后叫你陆先生吧。看你吧。妍妍，饿死我了！快进去，我订了包厢。陆总，久仰大名。陆总，这家的饭菜特别好吃。他怎么会在这儿？跟踪我？妍妍，你看，这新出道的夜8块腹肌，帅爆了！你还是这么肤浅，就喜欢这种脱衣有肉的。那当然，没腹肌的男人我不谈。肤浅。对了，妍妍，你妈妈的事儿有新消息。当年的真相，妈妈她……真相，看来有必要调查一下我对这位妻子接近我是什么目的了。陆总，陆总，怎么了？没事，我看您一直没说话。那个，我去一趟洗手间。陆亦然跟刚才那个女人约会，然是渣男。有喜欢的人还找我契约结婚，还好我不喜欢他。王管家，少奶奶，少爷今晚有应酬不回来吃，您现在用餐吗？不用了，管家，我减肥，你们早点休息吧。终于做完了，真不争气，怎么这时候饿了？在干什么？陆先生，你走路没声音吗？吓死人了！我走路没声音，是你太专注了。怪我。大晚上不睡觉，在这鬼鬼祟祟干什么？我晚上没吃饭，肚子饿了，准备煮碗面。管家虐待你了，不给你吃饭。陆先生，我之前不饿就没让管家备饭，忙到现在有点饿了。我准备煮碗面，你要吃点吗？好。太晚了，就做了最简单的阳春面，你尝尝。比家里的厨师做的更有烟火气，这好像是我吃过最好吃的阳春面。至于这么开心吗？还打扮得这么好看。喂，你好，是秦律师吗？穆小姐，我是秦律师，你母亲的事有些细节想和你聊聊，我们见你一面可以吗？好，我现在就可以见你。地址在哪儿？梧桐大道的 Red 咖啡。师傅，掉头去梧桐大道 Red 咖啡厅。小姐，再过一个红绿灯就到鼎盛集团了。去咖啡厅，我有急事儿。看来和池总监真的没缘分。但工作丢了可以再找，母亲的消息我不能再错过。穆小姐，又见面了。
秦律师，你说我妈妈的事怎么了？我这些年也一直找人调查你妈妈的事，最近有了些进展。你妈妈的死不是意外，但具体还在调查。这是你母亲在你出生时买的基金，成年后每年领50万，卡里是你至今攒下的，是她指定交给你。妈妈，你在我出生时就为我打算好了一切。已经2个小时了，一个实习生走后门就算了，竟然还敢放我鸽子！喂，宋特助，我是池离。石总监，有什么事情吗？宋特助，陆总亲自打招呼送来的那位穆小姐，直到现在还没露面。我想问问，我这是招助理，还是请了位活祖宗？宋特助，那位穆小姐到现在都没露面，我在大堂等了她2个小时。我这是招助理，还是请了尊神？陆总，穆小姐今天没去公司，设计部那边一直没等到人，没去。早上打扮的花枝招展跟我一起出门，结果没去公司。木南烟找我要职位的是你，放鸽子的也是你。好，你真是好样的。通知池瑞重新招人，不用留位置了。少奶奶，您这是？喂，少爷，少奶奶回来了，但她状态很不对，像是受了很大打击，眼睛都哭肿了。哭了？难道是？宋特助，我让你调查的事怎么样了？21年前，妈妈立遗嘱的第2天就出事了。如果妈妈死了，谁是受益者？第一顺位继承人，配偶、子女、父母、外公外婆早就不在了，只有我和沐风。2份鉴定哪个是真的？母亲为何躲着立遗嘱？少奶奶，午餐准备好了，您要吃点吗？好的，我收拾一下，马上就下去。天哪，太社死了！我居然这个样子跟管家说话。管家，我吃饱了，先上去了。管家，又怎么了？大少爷，少奶奶状态极差，哭花了妆，严肿的厉害，饭也没吃2口。哼，她哭关我什么事？木南烟、宋特助都查不出你的事，你到底有什么秘密？坏了，我这哪是搬救兵？配偶分1/3，子女2/2，我分得更多。妈妈没必要立遗嘱，除非遗产最后不归我。可这2个鉴定书到底是为什么？哪一份是真的？想不通，看来还要拜托秦律师。完了，睡过头了。管家，陆先生回来没有？我有急事找他。大少爷今晚不回这边住，少奶奶有事儿给他打电话吧。少奶奶，您这几天就在家休息吧。我要出去找实习，不能休息。大少爷吩咐，没有他的允许，您不能出公馆。他凭什么禁足我？脑子坏了吗？您拨打的电话无法接通。拉黑我，连解释机会都不给就判刑。
陆亦然，你个暴君！还好少奶奶没硬闯，不然我真没办法。砸坏了还得赔钱，赔不起还得给他打工。冷静，我得冷静。行，我等他回来，看他怎么交代。希望少爷快点消气，别吵起来。管家，他有说明明天我可以出去吗？没有。那我到底什么时候能出去？少奶奶，要不您还是给大少爷打个电话吧。我也想打呀，可他把我拉黑了。少奶奶，客厅有座机，大少爷应该会接公馆的电话。喂，管家，什么事？是我，木南烟。找我什么事？陆亦然，你到底什么时候放我出去？你凭什么禁足我？别忘了，我们只是契约夫妻。你没资格限制我的自由。知道错了吗？我就周一没去面试，至于吗？周一下午6点。我有私事耽误了，想给你打电话解释，却发现没你号码。后来打通了，你又把我拉黑。陆大总裁，不是只有你的时间才宝贵。原来那个电话是他的。我可以解除禁足，但是我们只是契约夫妻，不管你的目的是什么，我劝你收起来，否则后果自负。喂，什么乱七八糟的！穆小姐，你的设计很有灵性，拿过这么多奖，我们公司录用你了。谢谢。奶奶，你个臭小子，结婚1星期了也不带孙媳妇回来。明天周6，带她回老宅吃饭。奶奶，我明天有工作。工作，公司离了你不会倒。明天必须带她回来，我要见人。我知道了，奶奶。躲不过去了，老太太的面子得给，老爷子那边也得交代。大少爷，您可算回来了。木南烟在家吗？少奶奶还没回来，她最近找到实习工作了，每天都要忙到8、9点才进门。一个实习生比我还忙，她在忙什么？好像是服装设计，具体的我也没敢多问。大少爷，饭菜准备好了，您是现在用还是等少奶奶？等她一起吃吧。大少爷，要不您先吃吧，少奶奶可能有事耽搁了。管家，你先下去，我倒要看看她今天什么时候能回来。第一次来这种地方，竟然觉得很放松，那些压力和破事儿好像都被这音乐震碎了。妍妍，干杯！这鸡尾酒度数低，你喝果汁就行。去查木南烟现在在哪儿，半个小时内都要确切地址。是，陆总。木南烟，你最好有个合理的解释。查到了，穆小姐在琥珀之夜酒吧。喂，陆总，
酒吧。大少爷，我在家里滴水未进，等他回来，他倒好，在酒吧玩的花。穆南烟，你真是第一个敢把我当死人的女人。这又是抽哪门子风？有钱人砸手机挺想玩。你还知道回来？怎么了？想跟你一起吃晚饭，一直等到现在。我不回来，你自己不会吃饭吗？你有事可以打电话叫我，什么都不说，我怎么知道你会回来？我下班跟朋友吃饭逛逛，碍着谁了？前1个星期你都不回，也没规定我必须几点回吧？管家，你先去休息。要去酒吧那种地方，也合适吗？你怎么知道的？你调查我？协议是你定了，互不打扰。我的私生活凭什么告诉你？凭你是我名义上的妻子。我只是跟朋友喝2杯。从今天起，9点前必须回来，否则你别想出城。凭什么限制我的自由？凭这是你的家。我说了，凭你顶着陆太太的身份。本以为跳出穆家火坑，没想到掉进更疯的火坑。惹不起我还躲不起吗？1年熬过去我就自由了。说吧，你今天找我什么事儿？我不是发微信告诉你了，明天陪我回老宅，我奶奶想见见你。我知道了，明天我会去的。坏了，手机没电没看到，看来是我错怪他了。看什么看？我从中午到现在滴水未进。你想吃什么？我给你做。陆大总裁，点菜吧，就当是我让你白等1晚上的补偿。希望您大人大量，别动不动就进组。算你还有点良心。我要吃京酱肉丝、宫爆鸡丁、蚝油生菜，再弄个番茄牛肉汤。这么多，现在都快1点了，你能吃完吗？谁说非要吃？我就想看这几样，不行吗？面条也要那天晚上的阳春面。行，你赢了。你慢慢做，我客厅等你。我真是同情心泛滥，这是请了个祖宗。这个女人至于吗？给我做顿饭这么高兴。我刚刚在干什么？竟然看她做饭看了半小时，难道被下了降婆？肯定是这样。快尝尝，我做的怎么样？挺好吃的。那当然，做饭我可是专业的。你慢慢吃，我上楼洗澡。又剩下我一个人。陆先生，今天什么时候回老宅10点。王管家给他挑几件衣服，奶奶讲究，你那些几百块的衣服不合适。行，听你的。这样打扮不好看吗？挺好的。陆先生，到地方后有什么禁忌吗？装的恩爱就行，别让老太太看出破绽。好，装乖我最拿手了。你这还没到地方呢，就开始演上了？木南烟斗，你到底有什么秘密？这些都是你引起我注意的手段吗？这哪是老宅，这简直是皇宫。爷爷奶奶，这是南烟。南烟，叫人。爷爷奶奶好，不好意思，现在才来看你们。哎呦，好孩子，快坐奶奶身边来。
毅然，你这人冷冰冰的，挑媳妇儿眼光倒是不错。奶奶，毅然挺好的，平时对我可温柔了。这小狐狸演的还真像。哟，还维护上了，看来你们闪婚相处的挺愉快嘛。那我抱曾孙的日子指日可待喽。好你个陆毅然，见死不救是吧？看我的！奶奶，这生孩子的事儿也不是我一个人说了算的。毅然他……毅然，你老实说，奶奶，有病得治啊，不能拖。万一我这漂亮孙媳妇儿因为没幸福感跑了怎么办？管家，奶奶，您误会了。南烟的意思是我最近太忙了，而且他还没大学毕业，我们想等他毕业再说。不是不行啊，那我就放心了。走走走，开饭，可不能饿着我宝贝孙媳妇儿。谢谢奶奶，谢谢爷爷。奇怪，陆毅然怎么像个外人？还有他爸妈呢？木南烟，来来来，多吃点，不要积数啊。这种被长辈疼爱的感觉，自从母亲走后，他再也没体会过。妍妍，毅然那孩子天天摆着张扑克脸，像谁欠了他钱似的。他小时候其实挺爱笑的。他是突然变成这样的吗？有些事儿你早晚会知道。他爸妈是豪门联姻，一点感情都没有，新婚之夜就大吵一架，从此互不往来。那毅然是怎么来的？也不是。既然都闹成这样了，为什么还要生下他？两家是顶级豪门，利益捆绑太深，离婚代价太大。为了稳住局面，他们选择了试管。毅然妈妈出月子就定居海外，再没回来。他爸爸更过分，从小没看过他一眼，转头就跟别人生了私生子。所以他觉得自己是不被祝福的。是啊，他从小孤僻，觉得自己是两家联姻的牺牲品。他爸一直想让私生子继承家产，两人斗了很多年，最后老爷子发货，陆毅然结婚满1年才能拿到正式继承权。原来这就是他全网征婚找我契约结婚的原因。燕燕，毅然虽然冷漠，但他能选你，心里肯定是有你的。奶奶希望你们好好过，别重复他爸妈的悲剧。原来他比我还可怜，至少我妈妈是爱我的，而他连父母都是为了利益才把他生下来的。燕燕，毅然冷淡，但你是能治愈他的人。奶奶，我会尽力的。奶奶，时间不早了，我带南烟回去了。走什么走？明天又不上班，今晚就住这儿。我还没跟孙媳妇聊够呢。哎呀，那朵牡丹开得真好。木南烟，你等什么等？就这么定了。好，那今晚就打扰奶奶了，我去楼上处理点工作。燕燕，陪我这老婆子一天辛苦了，快跟毅然进去休息吧。忘了，这是老宅，为了演戏，必须和陆毅然睡一间房。奶奶，这……好的，奶奶，辛苦您了，我们这就休息。分房睡，在我眼皮子底下，门儿都没有。不是你非要留下来的吗？
现在装什么清高？你不会早就计划好了，想进我的卧室跟我同床共枕吧？陆亦然，你自恋也有个限度。我忘了要注意点好。装修的跟样板间一样，冷冰冰的。我在外面呼风唤雨，回了家竟然被这女人当成了空气。陆亦然，你干什么？快放开我！干什么？算算今天晚上。那是奶奶说的，我们是契约夫妻，你不能。领了证的合法夫妻，你说我能不能？该死！陆亦然，我们只是契约夫妻，你凭什么？南烟，别过来！陆亦然，我们离婚吧。不行，你违约了。协议说互不干涉，你却对我……那是意外，以后绝不会碰你。但在合约期满前，这婚不能离。为了继承权，换个女人不一样吗？为什么要揪着我不放？陆亦然，这种生活，我1秒钟都不想继续。你怎么知道继承权的事？今天和奶奶聊天，她都告诉我了。陆亦然，我知道你小时候很可怜，我也很同情你，但这种日子我过不下去了，你放过我吧。换谁演这个陆太太都一样。木南言，你以为你是谁？我需要你同情。你要是敢把我小时候的事说出去，我弄死你！奶奶既然什么都告诉你，手段真高。既然带着我的秘密，你就更别想离开了。留在我身边，哪儿也别想去。豪门哪有？南烟，你真是高看自己。怕我冻死没法交代，虚伪。奶奶叫你下去吃早餐。好。妍妍，快来！奶奶特意让人准备了全套中式早餐，都是你爱吃的。奶奶怎么知道我喜欢中式的？毅然告诉我的呀。她说你喜欢，看来她对你还是挺了解的。御景滇城的第一顿饭，那么久以前随口跟管家说的一句话，他竟然记住了。这女人对着奶奶笑得那么甜，对着我就要死要活。你怎么突然想起给我打电话了？南星，女孩的名字，语气还这么熟络，难不成是她在恋曲小棚约见的那个白月光？依然哥哥，我妈住院了，你能不能替我去医院看看她？哪个医院？我现在就去。2院住院部2085，谢谢依然哥哥。掉头去2院。你要去探病，把我放在路边吧，我自己打车回去。你跟我一起去。毅然，你怎么来了？
柳妈，您生病了，我当然得来看您。摔伤了怎么也不跟我说一声？怕耽误你工作。这位姑娘是？她是我妻子，木南烟。南星告诉我您住院了，我就带她一起来。他竟然这么大方承认我是他妻子，这柳妈到底是谁？结婚了好呀，以后有人照顾你了。毅然，南星在国外，下周就回国了，说是要回来陪我。挺好的，国内发展也不错，我也算你半个儿子。南星回来正好。半个儿子？难道南星真的是他的青梅竹马？可柳妈看起来只是个普通的家政阿姨。现在可以回去了吧？我和柳妈又不认识，待在那儿尴尬死了。这么想走？我跟他又不熟。我算他半个儿子，你也算他半个儿媳，早晚都得认识。陆毅然，咱们是已婚，你带我去见爷爷奶奶那是任务，其他人就没必要介绍我是你妻子了吧？柳妈对我来说比爷爷奶奶还亲，我不想骗她。比亲人还亲，他到底是你什么人？你不是查了我小时候的事，脑子干什么用的？我以为你是看在那个南星的面子上才去的。主次不分，我是先认识的柳妈，才认识的南星。柳妈是从小照顾我的保姆。原来南星是保姆的女儿，看来陆毅然也有重情重义的一面。什么事？依然，出来玩啊！至尊国际打球，石无白也出差回来了。行，我现在过去。你进去吧，我有事出去一趟。不吃午饭了？不了。这两位祖宗又闹矛盾了。陆大总裁大驾光临，来，先点餐，吃完再去打球。哎，依然，你之前的全网征婚折腾的挺大，最后到底选了哪个？已经领证了，签了合约，1年后拿了继承权就离。什么？你居然结婚了？这么快？哪家的千金？一个小门小户的，只能说他装得太好，知人知面不知心。嚯，听这意思是个新经理，差不多吧。反正只是各取所需，离婚给他一笔钱，这辈子都不会再有交集。听起来你对这位陆太太成见很大，谈不上成见，只是不想浪费时间在没意义的。行吧，本来还想让你带出来见见，既然是个过客就算了，等哪天你真动了心，一定要带给兄弟们看看。放心，永远不会有那天。终于开饭了，依然，一会儿打球我非赢你不可。你哪次不是这么说？哪次赢？楚辞，你这叫屡败屡战，精神可嘉。楚少、陆少、石少，你们可算来了。沈小姐早到了，今天慕白首生，你先陪她练2局，我要跟毅然死磕到底。好。毅然，我最近天天练，球技突飞猛进，你可别怪我不留情面。我等着。漂亮，毅然，看吧，我今天手感爆棚。继续。差一点，换你。靠！你多久没摸杆了？手还是这么狠？不玩了，
你这家伙简直不是人，自讨苦吃。陆少还是这么犀利，要不我们试试？我也很久没遇到能让我全力以赴的对手了。来吧。慕白，你觉得沈琪做易然女朋友怎么样？哪种怎么样？当然是性格相貌啊！你看，沈琪长得美，球又打得好，也就她能跟易然聊到一块儿。他那契约老婆反正要离了，沈琪这各方面条件绝配。沈琪确实喜欢易然，但易然嘛，他那块冰未必能被这团火化。你别乱点鸳鸯谱，小甜子。我是随口一说。不过除了合作伙伴，你见过易然身边出现过别的女人吗？哎，慕白，你说易然会不会真对沈琪有意思？想多了，他只是觉得沈琪球技好，能陪他玩个尽兴。就他那块冰，你觉得这几年有谁捂热过？也是，不过比起他那个契约老婆，我觉得沈琪更适合他。家家有本难念的经，既然选中了那个女孩，说明他对他来说终究是特别的。行吧，等他真离了婚再说。承让。陆少又赢了，不过能跟你打一场，输了也值。你也很厉害，打得挺开心。我去，易然赢个球，你居然笑了！太阳打西边出来了。你看错了，我没笑。得，翻脸比翻书还快。楚辞，你非得找虐，知道他腹黑还去拆穿。陆总跟美女谈笑风生，大新闻。易然，你顺路送沈小姐回去。行。麻烦陆少了，这地方打车真贵，回头得攒钱买辆代步车。妍妍，重大八卦，陆大总裁上热搜了。陆毅然，他怎么了？他带女人去至尊国际被拍，还亲自送对方回家。哦，你这什么反应？京城万千少女的梦碎了。车到了，先不聊了。西装是昨天那一套，车也是那一辆，难怪昨天中午饭都不吃就跑了。原来是去陪家人了。先是恋曲小铺的清纯小家玉蜜，现在又是酒吧玉美。陆毅然，你这时间管理水平不去当大师可惜了。难怪要找我契约结婚，随便选哪个女朋友上位，另外几个都得闹翻天。找我这个工具人，既能应付奶奶，还不耽误她百花丛中过。无所谓，反正只是契约夫妻。小姑娘到了。男人靠不住，还是搞事业最香。南烟，帮我去复印一下这些资料。苑姐，这种事你怎么不叫你的助理去啊？他还没到呢，我急着用。可我也急着画稿子呢。苑姐，你要是真急，就自己去印一下吧。抱歉哈。上周还挺好使唤，这周就长本事了，长得漂亮了不起。今天开会宣布一件事儿，下半年东方杯华国女装设计大赛就要开始了，公司只有1个名额。那还用问？肯定是咱们姚老师去啊，这儿就他一个高级设计师，凭职称定名额，我不服。设计师就该拿作品说。行，那就按作品说话。刚好秋季新品还没定稿，
就以这周5为限，只要是设计部的，包括设计师助理和实习生，谁的作品销量最高，谁就去代表公司参赛。太好了，这是我唯一的机会。南嫣，你不会真想参加吧？一个还没毕业的实习生，懂什么是秋季设计吗？是啊，苑姐，有机会总要试试嘛。别做梦了，那些助理好歹待了1、2年，你这种刚来的，怕是连一套完整的版型都画不出来，别到时候丢了我们设计部的脸。月姐，总监都说了，大家都可以参加，公平竞争。我就是因为什么都不懂，所以才想试试嘛。我的设计肯定不能跟你的比。行吧，想试试就试试吧。陆总，昨天你和沈小姐在至尊国际被拍了，今天上了热搜。臭小子，你把嫣嫣放哪儿了？奶奶，昨天是慕白出差回来，我们3个聚会，那个女孩是台球厅的陪练。那你为什么不带上嫣嫣？她一个人在家怎么想？赶紧把热搜撤了，一个已婚的人传绯闻像什么样子？知道了，奶奶。撤了吧。是，陆总。那件事调查的怎么样了？大部分已经查明了，我汇总完明天给您。妈，我好想你。南星，你不是说下周才回来吗？我把那边事情提前安排好了。妈，你瘦了。南星，几年不见你变漂亮了，妈妈差点没认出来。在国外眼界开阔了，自然就变了。还得谢谢毅然哥哥送我出国。对了，昨天我给他打电话，他来看您了吗？来了，陪了我一早上。那孩子真是有心。他来看您是应该的。从小到大，你都陪在他身边，我这个亲生女儿都没这待遇。现在我回来了，就是想跟他表白。南星，别傻了，咱们跟陆家不是一个世界的人。而且，毅然已经结婚了。不可能！毅然哥哥要是结婚，外界怎么会一点消息都没有？是真的，昨天他带那个女孩来看我，亲口承认那是他的妻子，只是隐婚，外界不知道。我看那女孩还是个学生，长得挺漂亮。那他提起那个女孩时是什么神情？这倒是没多说，我看他们相处的不太熟，毅然一副不愿意多提的样子。不太熟？那说明他们可能不是真心相爱的。不行，我一定要弄清楚。你要干什么去？我要去御景天城见见那个女人。如果他们是真心相爱，我认输；如果不是，我也要为自己的爱情争取一次。南星，千万别做傻事，别去当破坏别人家庭的小三。妈，我有分寸。我先回家休息，明天再说。没灵感，怎么画都不对味儿。能够卡着时间点给我打电话的，就只有唐雨桐了。穆小姐，考虑好什么时候全读遗嘱了吗？不好意思，秦律师，最近实习太忙，我想尽快知道内容，不过我得下班才有空。明白，我联系好后发消息给你。嫣嫣，我这正翻译呢，外国客户来了，今晚没法陪你吃饭了。好吧，你忙，注意身体。一天100多，一个月就是3000。虽然现在手里有200万基金，还有陆毅然给的10万月供，可这么烧钱也不是办法。这周末得去4S 店看看，总不能一辈子靠打车。喂，爸。燕儿，有个姓秦的律师找我说要宣读什么遗嘱。你妈都死多少年了，遗产不是早分完了吗？分完了？我怎么不知道？你那时候小，东西都在我这存着呢。这种家务事儿找什么律师？等我有空整理一下，该给你的少不了。整理了16年都没整理好，还是让律师代劳吧。穆南烟，穆氏是我打拼出来的。他生完你就没工作，他哪来的资产？就算有点股份，也早稀释没了。你想要钱直说，没必要请律师来翻旧账。我不在乎钱，我只想知道我妈去世的真相。既然您说遗产早分完了，那咱们明天就让律师当众算算账。真相？
当年的意外，警察都定案了。你是不是想太多了？就当我想多了吧。我现在在车上不方便，等明天见面再说。你怎么回来了？这是我家，我回来还需要理由？没，我就随口问问。你前几天一直没回来。你走一半怎么突然停下来了？是你自己不看路，撞到我。你还有理了？哦。今天早上的热搜你看见了？看见了。那你什么想法？没什么想法。你放心，我不会干预你的私生活，只要咱们的关系不暴露，随便你跟谁传绯闻。那万一暴露了，你就不准我传绯闻了？为什么？我怕丢人。丢人？我不想让大家知道我结婚了，结果丈夫还在外面乱搞，到时候别人对我指指点点，我丢不起这个脸。你放心，你担心的事情永远不会出现，因为你永远不可能成为真正的陆太太。这男人有病吧？我都大度到不干涉他找小三小四了，他生什么气？真是中了头。少爷，这是给少奶奶收拾去老宅的衣服时发现的。奇怪，昨天那几张随手画的草稿怎么不见了？大概是被保洁收走了吧，反正也是废稿。陈文月今天竟然没来找茬，看来昨天那顿马屁没白拍。穆小姐，你来了。不好意思，秦律师，久等了。秦律师，开始吧。沈怡女士于16年前立下遗嘱，要求穆南烟小姐年满22周岁后公布。沈怡女士名下有穆氏集团35%的股份，由穆南烟小姐继承30%，穆峰先生继承5%，另有环形大道2路135号别墅1套，以及现金300万，全部由穆南烟小姐继承。他竟然留了这一手！这栋别墅竟然在妈妈名下，还有30%的股份。燕儿，我们谈谈。好。妈，这别墅和公司股份怎么在那女人名下？我们会不会被赶出去啊？放心，你爸经营公司这么多年，怎么可能让个黄毛丫头抢走？你想谈什么？你知道你妈名下为什么有这么多财产吗？我也很想知道。既然话都说明了，南烟，那些东西是我当初爱你妈，婚后送给她的。既然你不是我亲生的，你就没有权利拿走这些。你说的有道理，如果你能回答我几个问题，我可以考虑放弃。你说，只要我知道的。你知道我妈是在什么时候立的遗嘱吗？什么时候？就在她车祸去世的前一天。这么巧，我整天忙公司的事儿，哪知道她心里想什么？也许就是突然想到了。那我妈为什么要把几乎所有的股份都留给我，只给你5%？你养我20多年，图的就是这5%的代管权吗？胡说！我是顾念旧情，把你当亲生女儿，我都不知道有遗嘱，怎么可能图那点股份？哼，没一句真话。那我妈车祸那天，她为什么要出去？平时她都不怎么出门的。这我哪知道？那天我一大早就去公司了。那你为什么不跟我妈离婚？慕云舒可是你的亲骨肉，你却让她当了那么多年私生女。等我妈死了才接进门。燕儿，是你妈不肯离，她说要给你一个完整的家，我只能在外面养着他们，不能让你知道，我也没办法。燕儿，你妈的遗产，别墅你们可以继续住，股份你也继续管着，但这些年的分红，一分不少的打到我账上。在查清楚某些事之前，我不会动木匠。但如果你有猫腻，我绝不手软。沐风，你刚才一直在回避一个问题。妈妈生前是个是非分明的人，如果股份真是你送的，她绝不会在遗嘱里做得这么绝。林婉，你是车祸后最大的受益者。沐风，你是财产名义上的掌控者。你们两个，我一个都不会放过。
少奶奶，您可算回来了。许小姐来了，正在客厅等着呢。许小姐？哪位许小姐？我认识吗？您可能没见过，但她是专门来找您的。长得倒是不错，可这一身地摊货，毅然哥哥怎么会看上这种女人？你是许南星，你认识我？听陆毅然提起过，前2天去看柳妈，他们说你快回国了，找我有事儿。我就是好奇，能让毅然哥哥娶进门的女人长什么样？现在看过了，也不过如此。既然看过了，时间不早了，许小姐请回吧。我等了你1下午，你居然赶我走，不然呢？难不成还要留你吃晚饭？不送。喂，南星，出什么事了？柳妈不舒服。毅然哥哥，到底怎么了？你好好说。我今天去见那个女人了，她根本配不上你，你到底看上她哪一点了？她还赶我走，还说我……什么女人？你去见谁了？就是你那个妻子，我去玉景天城看见她了。你回国了？去见她干什么？我昨天去看我妈，她说你结婚了，我就想去见见她，没想到她直接赶我走，还说我是你的亲妹妹。毅然哥哥，她一点都不在乎你的感受。亲妹妹，那女人还真是口无遮拦。南星，别哭了，我和她是假结婚，各取所需罢了。在我这儿，她没你们重要。假结婚？她只是我随便找的一个应付家里的人，早晚会离婚，你不用在意她说什么。那我要是跟她吵架，你会帮我吗？当然，你可是我妹妹。先挂了，我还有事。木南烟，原来你只是个跳梁小丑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师傅，掉头回玉景都城。你怎么又回来了？还没被气够？木南烟，毅然哥哥都告诉我了，你别装，他根本就不喜欢你，你们是假结婚。他连这都告诉你了，既然知道了，要一起吃饭吗？管家，拿副碗筷。好的。谁要吃你的剩饭？木南烟，毅然哥哥说了，你只是个借住的，他早晚会跟你离婚。你在他心里什么都不是。你吃吧，我饱了。别走啊！怕了就直说。许小姐，少奶奶她以后别叫她少奶奶，她算什么少奶奶？毅然哥哥亲口说的，他们是假结婚。知道了，那我们之后叫她穆小姐。这还差不多。对了，毅然哥哥什么时候回来？大少爷现在不住在玉景天城了，他搬到了另一处私人别墅。看来毅然哥哥果然反感这个女人，连家都不回了。他们的婚约恐怕撑不了多久。行了，既然他不在，我也走了。穆小姐，我看你晚上没吃多少，需要厨房再准备一点吗？改口这么快，是陆毅然的授意，还是在为许南青腾位子？不用了，我不饿。您早点休息。在穆家是寄人篱下，在这里也是借主。这世界上到底哪里才是我木南烟的家？只有自己变强大，才不会被任何人左右。毅然哥哥，南星，怎么被我惊艳到了？当初的小姑娘长大了。毅然哥哥，我毕业了，想回国工作，能去鼎盛集团吗？我想在总裁办实习。德普洛斯学院的学历，进鼎盛没问题。想去总裁办熟悉业务也行。下周一直接报到吧。毅然，别这么惯着他，他没经验会给你添麻烦。柳妈，没事的。南星和我一起长大，算是我半个妹妹，照顾她是应该的。不用送了，南星，多陪陪柳妈。你们很久没见了。南星，好好照顾柳妈。我知道的，毅然哥哥。妈，你刚才为什么要拦着我？我是你妈，
还能看不出你那点心思？南星，依然真的结婚了，不该有的念想断了吧。妈，依然哥哥亲口跟我说了，那是假结婚，那女人根本配不上他。假结婚？他亲口说的？千真万确。而且管家说他现在都不回玉锦天城了，他们早晚得离。既然是这样，去上班我可以不拦你，但在他们离婚之前，你不能跟依然在一起。为什么？陆家是顶级豪门，最重名声。如果在婚期内传出你们的事儿，你就是小三插足，到时候不仅名声毁了，陆家更不会承认你的身份。我知道了，妈。那我就先以妹妹的身份陪着她。雨桐，下班了吗？今天我请客，时光餐厅。这么大方，发财啦！算是吧，见面聊。快说，什么好事？我继承了一笔遗产，现在算是个小富婆，打算明天去买辆车。遗产？你中彩票了？雨桐，你知道穆氏集团吗？穆风的原配妻子沈一是我母亲。你是穆家千金？可搜出来的资料里，穆风的女儿只有那个穆云舒啊！我妈在我6岁时去世了，穆风娶了灵儿，现在我也不知道他是不是有父亲。说什么？妍妍，你这几年是怎么熬过来的啊？那穆风到底是不是你父亲啊？我也不知道，不过也无所谓了。那你刚说的遗产是怎么回事？穆风当年很爱我妈，股份和别墅都在他名下，他立了遗嘱，财产全归我。这10几年的分红转过来，也有小1000万吧。1000万！天哪，妍妍，你真成富婆了！快让我抱紧金大腿！好，以后没钱了，姐养你。那你干嘛突然想买车？打车又不贵，玉锦天城太偏了，天天打车也是浪费。而且那些钱我有大用，等毕业了，我要开自己的设计工作室，成立个人品牌，志向远大。不像我在公司当翻译，感觉在混日子。要不以后跟我一起干？你辅修了工商管理，负责运营，我负责设计。你陪我选修都能考专业第一，我这个主修的哪敢啊？再说好闺蜜合伙容易闹矛盾，我怕失去你。明天记得陪我去看车啊！本想睡懒觉的，不行，明天看完车，你得请我吃顿最贵的法餐补回来。没问题，穆富婆买单。好耶！妍妍，你最好啦！我刚起，会晚点到。没事儿，我在这儿等你。小姐，看车吗？等个朋友。那您先进来坐着等，外面太阳大。哟，美女，一个人啊？别这么冷漠嘛，是要买车？这店主是我哥们儿，报我的名后能打折。不用了，谢谢。妍妍，等久了吧？没，走吧，看车。想买个什么样的？10几万的吧，代步够用就行。你现在可是1000万身家，买太便宜的以后还得换，多麻烦！直接看个顺眼的。两位眼光真毒，这是这款最后现车。外形不错，科技感也强。就这辆，行，全款。你不是走了吗？怎么又回来了？查个人，刚才买车的女孩叫什么？木南烟，22岁，刚毕业，全款。木南烟，有意思。木南烟，你也配来这种地方吃饭？手里拿着2个钱就开始装名媛了？找我有事吗？怎么，没事就不能叫你了？咱们好歹认识一场，打个招呼还是有必要的吧？
妍妍，这谁啊？你认识？不熟。木南烟，你怎么会来这种地方吃饭？这是你能消费得起的吗？该不会是花一禅哥哥的钱吧？我来哪儿吃饭和你有什么关系？花没花他的钱，你可以去问他。你别得意！依然哥哥，我刚才在时光餐厅碰到木南烟了。然后呢？他这种穷学生，全身上瘦穿的不超过800块，却来人均1万多的餐厅消费，是你给他的钱吗？他这么挥霍你就不管管？他是一个人去的，带了个朋友。依然哥哥，你可别被他骗了。我知道了，随他怎么花吧，只要不给我捅娄子就行。刚才那女的到底谁啊？看那架势，是你爸那边认识的千金？莫云舒的好闺蜜，以前见过，不熟，难怪对你敌意那么大，原来是给好姐妹出头。好了，快吃吧，早知道刚才我就该跟她大战300回合。这钱花的心安理得，毕竟还得应付这些麻烦亲。又碰上了。谁啊？木南烟，你不过是趁我不在钻了空子。玉景天成，陆太太的位置，迟早都是我的。嫣然，这个好仙啊，特别衬你今天这身白裙。你饶了我吧，我最受不了这些零碎。还是你戴着好看，是吗？木南烟，你又耍我！这车是你的？对啊，月姐，早。你一个实习生，哪来那么多钱买车？家里给凑的。月姐，我先进去了。家里给的。穿几块地摊货，开20多万的新车，指不定是爬了哪个老男人的床。秋季新品定岗名额共3个，第1位，高级设计师姚一舟；第2位，中级设计师陈文月。至于这个最后一位，木南烟，我不服！他一个还没毕业的新人，凭什么压过我们的所有者？这里面肯定有内幕。对呀，把稿子拿出来看看，靠什么？既然不服，那就看作品。哇，这剪裁，这细节处理，要是秋天能穿上这件，绝对爆火。天哪，这剪裁也太灵动了，我也想要一件。总监，这衣服出大样了吗？咱们内部能不能内购啊？设计这行，资历不是护身符，灵感才是正道理。南烟的作品让我眼前一亮。文月，你这次的设计也不错，只是风格和以往大相径庭，倒是大胆。人总要进步嘛，我想挑战一下不一样的风格。月姐，这稿子真是你画的？木南烟，你什么意思？我换个风格还得跟你报备？总监，麻烦把陈设计师的其他几张草图也放出来。我再问你最后一次，这真的是你的原创？木南烟，你一个小实习生，有什么资格在这审问我？总监，陈文月交上去的作品全是我周一画废的草稿，他剽窃我的作品。你胡说八道！我一个中级设计师抄袭你的，你以为你是谁啊？我看是你抄袭我的才对吧？你肯定是因为看了我的草稿，才临时改了风格。我的成稿比你的废稿高出几个档次，大家眼睛不瞎。那几张纸是我周一下班随手扔在桌上的，我以为被保洁收走了，原来是被你捡走了。你有证据吗？谁看见我捡了？谁能证明那些纸是你的？木南烟，你这种空口白牙、诬陷前辈的行为，公司绝不能容忍。我在这儿待了这么多年，你这分明是嫉妒我入选，想拉我下水。木南烟怎么不说话了？心虚了。陈姐在公司这么多年，确实没必要自毁前程去偷新人的稿子吧？行了，这件事情我会上报，今天的定稿结果暂不作数，查清楚后再公布。散会。剽窃，陈文月，你是老员工了，有什么要解释的？什
尚总，我是被诬陷的，我入职6年，凭什么要偷一个实习生的废稿？他真是血口喷人！穆小姐，你有证据吗？没有。爸，忙着呢。南烟，刚才在楼下看见你的车，我就猜是你。你怎么来了？正好，这儿有个抄袭案，你盯着。既然说稿子丢了，查监控不就结了？查上周一设计部下班后的。现在你还有什么好解释的？监控拍得清清楚楚，是你拿了我的设计稿。我是在过道捡到的，我怎么知道那是你的？捡到不归还，反而直接竖上自己的名字交上去，这不叫这叫剽窃。文宇，你太让我失望了！你入行6年，不知道公司底线在哪儿吗？你这是在自毁前程！总监，我一时鬼迷心窍，求您原谅我这一次，我再也不敢了。你求我没用，这事儿得看尚总的意思。尚总，对不起，我退出新品设计，求求您别开除我。你该道歉的人不是我，是南烟。只要当事人愿意原谅你，公司可以考虑不追究。尚总，不用等他道歉了。刚才在会议室，我给过他2次机会，他不仅不认，还反咬我一口。如果今天没有监控，被扣上诬陷帽子的人就是我，我不会原谅他。既然南烟这么说了，那就算了。刘总监，按规矩办。南烟，我求求你，这份工作对我真的很重要，我不能没有他。我发誓以后绝对不招惹你了。陈文月，我们之间已经容不下第2个人了。你要是不走，走的就是我。刘总监，直接开除，并在行业内发公告通报剽窃行为。总监，我花了10年才走到今天，我真的喜欢设计，求您帮帮我好不好？我离开品上，但我还想在这一行混下去。文月，你真是糊涂啊！我再去帮你说说情，下次就没有人可以救你。谢谢总监，谢谢总监。去收拾东西办理离职吧。穆南烟，你断我的前程，我也绝不会让你好过。你把我带到这儿干什么？南烟，我刚刚可是帮了你大忙，一句谢谢就行了。今天的事儿谢了，改天请你吃饭。我这个人最不缺的就是时间，加个微信，以后方便约饭。行吧，不过周6那天我没说名字，你怎么知道我叫穆南烟？4S 店是我哥们儿开的，查个购车登记还不行？查我隐私还说得这么理直气壮。没事，我先回去工作了。行，别忘了你的那顿饭。臭小子，进来不知道敲门，万一我正谈公事呢？我可是你亲儿子，难道你还怕我撞见？你搞办公室恋情？滚蛋！说吧，又来干什么？抄袭的事处理完了，陈文约开除。爸，我突然想通了，打算来公司上班。你之前死活不肯来，现在转性了？我看你是醉翁之意不在酒吧，为了那个木南烟。现在还不是，以后嘛不好说。你给我听好了，别在公司祸祸人家姑娘。爸，看您说的，我这不是看您太辛苦了，想帮你分担分担。行，那你明天就来公司上班，等你熟悉了公司，我就直接把我这个位置给你。爸，您说的这是什么话？我可不想抢你的位置，你给我安排一个闲职就可以了，就是那种不需要我怎么操心，还能和设计部扯上关系的职位就行。合着你来公司帮忙是假，追人家姑娘才是真啊！我这亲爹的死活你是真的一点不顾。爸，您这就冤枉我了。您看您平时跟我妈那是如胶似粘，我这不是也想向您看齐，早点给您带个儿媳妇回来。你倒是真不谦虚，不过那姑娘确实出众，还没毕业，这设计稿的灵气已经把那帮老油条压下去了。那是，你儿子的眼光能差吗？我看你前几任眼光就挺差，还没追上呢，少在这说大话。我看人家对你可没那个意思。许小姐，陆总让我接你去办入职，走吧。谢谢宋特助。宋
特助亲自带了个大美女办入职。难道是陆总夫人？不是夫人，管她是谁。许小姐好。鼎盛的员工都这么热情吗？怎么感觉大家看我的眼神像在看未来的老板娘？毅然哥哥，我办好手续了。辛苦了。毅然哥哥，中午一起吃饭吧。我回国这么久，你还没给我接风呢。行，旁边新开了家法餐厅，去那里吧。好，那我就不打扰你了，我去工位准备。那位许小姐进了总裁办，我刚看资料了，简历简直逆天。这不就是妥妥的霸总文女主角吗？毅然哥哥，午休了，去吃饭吧。等我看完这盘。好，你忙，我等你。我说什么来着？并肩走出去吃饭，这还是那个禁欲系的陆总吗？群里都传疯了，这绝对是陆总的绯闻女友，咱们以后千万得长点眼。毅然哥哥，我们坐这儿吧，视野好。毅然哥哥，我妈恢复得很好，医生说再过几天就能出院了。是吗？出院那天告诉我，我亲自去接柳妈。好，带我巡视公司，在大厅并肩而行，在大厅用餐。陆毅然，我要让全京城都知道，我是你身边唯一的女人。毅然哥哥，这家味道不错吧？我的天，陆总和许小姐就在公司隔壁法餐厅，还是靠窗位。陆总什么时候在外面吃过大厅位？这绝对是要官宣的节奏啊！爆料陆氏总裁绯闻，开个价。大家静一静。关于剽窃事件，公司已正式开出陈文业，秋季新品定岗改为姚一舟与木南烟。这次设计以木南烟的稿子为主主导，大家加油！总算尘埃落定了。尚先生，晚上有空吗？请客还人情。哎，这酒才刚开，你跑什么？家人有约，这酒你自个儿留着喝吧。重色轻友的货。急什么？你这是打算去倒贴？什么叫倒贴？人家人情债，请我吃饭，礼尚往来，懂不懂？得了吧，人家上午刚欠你，晚上就急着欠，那是想跟你撇清关系，两不相欠。你这一头热的扎进去，吃完这顿，你还有什么理由找人家？你是说，他是为了赶紧打发我？你说呢，尚大少爷？以前都是女人追你，你这回是踢到铁板了。你想长久，就得让他这人情欠着，还得让他觉得欠的心虚。行，算你狠。盛宇怎么还没回？没事儿，那下次再约。瞧见没？新款 S7，全款20多万呢！一个实习生哪来的钱？要么家里有矿，要么背后有人呗。刚才你们看总监的态度没？对他那是赞不绝口。长得漂亮就是好，咱们熬几年都不一定能定岗，人家半个月就成了主导。我靠，是真的！
那个在监控室帮他的帅哥居然是老板的儿子！我就说陈文宇怎么走的那么突然，搞了半天是得罪了准太子妃啊！20多万的车，我看8成也是上少给买。果然，许南生一回来，他就连装都不想装了。也好，等他主动提离婚，我就能彻底解脱了。小尚总，尚总请您立刻去办公室一趟。怎么，他反悔不让我上班了？不是，是发生了一件大事。爸，急着找我干什么？我就说让你收敛点儿，你看看，你还没入职呢，先把公司闹翻天了。木南烟呢？他出什么事了？大家在议论他。大家说她是你女朋友，你陈婉剽窃的监控原片直接挂上去。那车的事呢？我亲自去澄清。敢动我的人，我看他们是又想上热搜了。唉，解释了恐怕也没人信。一个实习生比赢了中级设计师，这事在他们眼里就是天方夜谭。视频证据卷摆在那儿，拿走设计稿的手又不是我的，只要眼不瞎都能看明白。也是。那行，我这就让秘书去处理。哎，爸，别麻烦别人了，这事既然因我而起，我去处理。臭小子，回来，关门啊！真是儿大不中留。你吓死我了！不知道人吓人会吓死人的吗？我有这么吓人吗？出来一下，有事跟你说。乔姐妹，这都不避嫌了，明目张胆啊！太子爷亲自来。姐，这地位，陈文嫣输的不冤。到底什么事儿？现在大家看我的眼神更奇怪了。你还不知道？昨天下午有人发了全员邮件，说你是我女朋友，还说我为了你滥用私权开除老员工。什么邮件？我完全没收到。现在知道了，你打算怎么谢我？既然大家都误会了，你还当众跑来找我，你这不是变相承认了吗？身正不怕影子斜吗？反正证据我已经拿到了，待会儿就把陈文月偷稿子的视频全网公布。所以你已经有解决办法了，还特意来跑一趟。我这可是冒着风险来给你通风报信，你居然不领情，这下你欠我2顿饭了。行行行，我请，就今天下班吧，给你入职庆祝。够义气，视频的事儿包在我身上。陈文月临走还想泼我一盆脏水，幸亏尚宇动作快，不然这黑锅我背定。原来真是陈文月偷的，看走眼了。那又怎样？就算没剽窃，他能进定稿，还不是因为小尚总撑腰？你看那车20多万呢，他一个实习生买得起？嘘，小点声，人家现在是太子爷眼前的红人，咱们少招惹。说了小事自己定，别烦我。Double kill！ 南烟，你怎么来了？下班了，请客。我以为是员工打游戏入迷了。你请我在这儿吃，南烟，你刚买完车，这儿人均消费可不低，你哪来的钱？家里给，怎么怕我买不起单？倒不是，只是觉得你低调的过头了。走吧，别废话。大少爷，路边那个好像是少夫人。又是这家餐厅，他到底哪来这么多钱？那男的又是谁？靠边停。木南言，你到底还有多少秘密是我不知道的？开车回玉景天成。
苏瑞，查一下木南烟今晚在月光餐厅跟谁吃饭，什么关系？立刻！好的，陆总。松叶蟹、石头鱼，再加一份花椒汤。你好像对这里很熟。前段时间火，跟朋友来过几次，试试这个，味道不错。上次跟闺蜜来，她海鲜过敏没点成，今天沾你的光。这几天木南烟有什么异常？穆小姐挺正常的，每天早出晚归，就是今天还没回来。穆小姐，谁让你改口的？是许南青小姐。那天她过来说，少爷您和少奶奶早晚要离，让我们改口，免得以后真正的少奶奶不高兴。许南星管得到宽，木南烟一天没拿结婚证，她就是这里的女主人，该有的尊严一分都不能少。是。对了，少爷，还有一件事儿。说，还有什么事？自从许小姐来过之后，少奶奶她就像变了个人。以前还爱去后花园坐坐，现在每天下班吃完饭就直接反锁房门，周末也一天不出屋。在公馆里，她几乎不再开口说话了。因为我护着南星，他受委屈了，可他为什么从来不跟我说？哪怕打个电话吵一场也好，偏偏要冷战。我知道了，你下去吧。说，陆总，关于夫人那个，我查到了，今天跟他在月光餐厅吃饭的男人是品上服装老总的独生子，叫尚宇。继续。夫人现在就在品上实习，我让人去公司打听了，那边的员工都说他们两个是情侣。尚宇为了夫人刚开除了一名老员工，全公司上下甚至连门口保安都知道他们两个在一起了。木南烟，你可真是好样的。走吧，账结过了。不是说好我请客还人情吗？你这算什么？这叫你请客，我买单。我一个大男人，哪能让女生掏钱？行吧，那算我欠你一个大人情。以后有能帮上的地方，你直说。行，有你这句话就行。走吧，回家。明天公司见。公司见。他在外面待得好好的，怎么突然回来了？难不成今晚不走了？少奶奶，您回来了。管家，你为什么又改口叫我少奶奶了？陆亦然回来干什么？是少爷亲自吩咐改回来的。至于少爷，我也不敢问。你今天回来是要跟我提离婚吗？陆亦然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陆亦然，你就这么迫不及待想和我离婚？还没分家呢，就忙着找夏家双宿双飞了。夏家还跟我装！亲眼看到你和尚宇在月光餐厅有说有笑，全公司都知道你们在一起了。他为了你连老员工都开除，你们到哪一步了？上床了吗？在外面给我戴绿帽子，你还有脸哭？我让管家好吃好喝伺候你，你就是这么报答我？那个叫尚宇的，知道你是个什么样的货色吗？既然你都知道了，那就离婚吧。反正你娶许南香，我找别人，对大家都好。你想得美！今晚然后去跟奸夫私奔，我告诉你，我绝对不会让你如愿。陆亦然，我真看不起你！许南星来这撒野，难道不是你撑腰？你自己婚内出轨，偏偏把脏水都泼在我身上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陆亦然，你放过我吧。你不是已经找到喜欢的人了吗？你和许南星好好结婚，何必非要中间夹着一个我？谁告诉你我和许南星在一起？我长了眼睛，她要只是你妹妹，你会纵容她来欺负你的妻子？网上官宣的消息满天飞，你当我瞎吗？你吃醋了？陆亦然，你以为你值人民币吗？每个人都得喜欢你。我难道不比人民币值钱？你凭什么不喜欢我？我这辈子都不会喜欢上一个每次见面就掐我脖子想要我命的男人。陆亦然，我们解除合约，离婚吧。就为了你那个男朋友？没错，当初签契约是我没对象，现在我有喜欢的人，自然想和他在一起。你有许南谦，我有尚宇，
成全对方不好吗？我凭什么成全你们？穆南烟，只要我一天没拿到继承权，你就别想离婚。既然你管不住自己，那从今天起，你就给我待在御景殿城，哪儿也别想去。你又要禁足我？不行，我还要上班。自找的。陆依然，我刚才是骗你的，我没和尚宇在一起，我们只是朋友。穆南烟，你看看你这副为达目的不择手段的样子，真让人恶心。为了让我放你出去，连这种瞎话都编得出来，你觉得我会信吗？不信？那你为什么不干脆离婚？穆南烟，你当我是傻子吗？我再也不见他了，行吗？这件事和他没关系，我以后再也不见他。那就要看你表现。少奶奶，伤得不轻，我叫医生吧。没事，有医药箱吗？我自己擦点药就好。我是骗你的，可你连真话都不愿意听。少奶奶，我帮您上药吧。不用了，管家，你去忙吧，我自己可以。这车哪来的？我记得这儿之前停的是兰博基尼。大少爷，这是少奶奶买的车，原本的车我让司机挪去您另一栋别墅了。穆南烟买的，他哪来的钱？之后没有我的允许，不准他离开这里。他的伤怎么样了？伤得不轻，但少奶奶不让叫医生，自己处理了。查一下这车多少钱，再查查这车到底谁买的。尚先生，我出了一点意外，之后恐怕去不了公司了。出什么事了？你人没事吧？回家时不小心摔了一跤，挺严重的，我想申请虚假。这事包在我身上，你在哪儿？我去看看你。不用，我已经处理好了。家里的事一时半会走不开，真的别来。那行，你好好休息，有需要帮忙的随时找我，咱们是朋友。尚宇，对不起，你是我的避风港，可我却是你的丧门星。平时少奶奶都很准时的，难道是昨天的伤？少奶奶，少奶奶，你醒了吗？少奶奶，少奶奶，你醒醒，快来人啊！少奶奶，少奶奶，你醒醒！马战士被击后，关键时刻掉链子，只能找老太太了。妍妍怎么样了？怎么会晕倒呢？医生说是伤口感染，加上少奶奶昨晚和今天早上都没吃饭，低血糖引起昏迷。你们是怎么照顾人的？好端端的怎么会受伤？怎么会不吃饭？昨天下午少爷回来和少奶奶大吵一架，伤是大少爷弄的。少爷走后，少奶奶就一直把自己锁在屋里。陆毅然在哪儿？陆老太太，陆总接柳妈出院了。接保姆出院比接自己媳妇儿重要了。好，很好。老头子，你现在就找人去把陆毅然那个臭小子给我绑到2院来，他竟敢对妍妍动手！什么？那个逆子！玉珍，你别急，我这就让人去抓他。唉，我可怜的孩子啊，真是让你受苦了。毅然，你怎么真来了？不是说工作忙吗？柳妈出院，我当然要来。手续办好了吗？都办好了，毅然哥哥。走吧，我送你们回去。干妈，你坐前面，视野好，不晕车。好，还是你细心。连副驾驶都不让我坐，毅然哥哥还在生我的气吗？毅然，上去吃口热乎饭再走吧。你们是什么人？知道这是谁吗？陆少爷，跟我们走一趟吧。爷爷找我，陆老有令，必须带您过去，请配合。柳妈，改天再聚。南星，带你妈上楼。穆南烟又出什么幺蛾子了？竟然动用老爷子的亲卫。
这不是回老宅的路，要去哪？2院，陆老只交代带您过去，其余一概不知。爷爷、奶奶，你们都在哪？给我过来！爷爷，凭什么打我？凭什么？陆家的脸都要被你丢尽了，居然对南烟动手！你想那么多，当初嫁给你已经是受了委屈，你居然还打她！他跟你们告状了？没人告状，是南轩伤口感染发烧，晕死在公馆被送进来的。你倒好，亲媳妇生死未卜，你去照顾一个保姆。我妈对我来说从来不是下，我从小到大谁管过我？只有她在照顾我。那也不是你动手的理由。我陆家男人顶天立地，从来没有打妻子的传统。所以，隔壁躺着的是穆南烟。哼，不然你以为是谁？毅然，到底怎么回事？在老宅时不是还好好的吗？为了遗产，现在不能闹翻。奶奶，夫妻之间有磨合有矛盾很正常。他的伤不是我打的，是他不小心磕在茶几上。真的？可管家说他1天没吃饭，低血糖都犯了。吵架归吵架，你不能冷暴力呀。我知道了，奶奶。行了，去看看他吧，人还没醒呢。我坐在这里，只是为了演戏给爷爷奶奶看。陆毅然，你清醒点。陆总，您下午还来公司吗？不去了，不重要的事你盯着。好的。另外，您昨天让查的车查到了，那辆 S7确实是穆小姐全款买的，刷的是她本人的卡。全款？他哪来这么多钱？陆总，我给您整理的调查资料里都有啊，您还没看吗？行，我知道了。陆总还有什么吩咐吗？叫人送2份餐食到2院 VIP 病房，1份要清淡的。是，陆总。既然钱是他自己的，那这事儿就算翻篇了。调查文件回去再看吧。这是在哪儿？小狼，伤口还疼吗？还疼。看到我有这么吃惊？你谁？习惯。谢谢，谢谢。你怎么在这里？我怎么来医院了？你伤口感染，爷爷奶奶知道了。他们守了你一上午，刚走，我没把昨晚的事告诉他们。你最好识相点，咬死说是自己磕的。陆毅然，我不见尚宇了，我保证以后再也不私下见他了。你能不能别关着我？这份实习对我真的很重要。我凭什么相信你们会和尚宇见面？你们公司的人都说你们是情侣。那是一个误会，我之前和尚宇有一面之缘。那天我在公司遇到一点事情，他就顺手帮了我。有个员工犯了错被开除了，他临走之前为了害我故意这么说的。我那天请他吃饭只是为了谢谢他。我有合约在身，怎么可能和别人谈恋爱？陆毅然，你信我一次，我不喜欢尚宇。等你病好了再说。你现在这副鬼样子，想上班也去不了。我都还没同意，傻笑什么？
你饿了？我从昨晚到现在滴水未进，饿了不是很正常吗？又不是我不让你吃饭，还不是被你气的。到了，送进来。陆毅然，你盯着我干什么？是你一直盯着我吗？有点不习惯，现在的你让我觉得陌生，我还不认识。我也很陌生，这还是我第一次照顾别人。为什么我的是小米粥和这么清淡的菜？你是病人，不能吃油腻的。杀人诛心，绝对是故意的。好了，快吃，晚上让他们给你带好吃的。真的？嗯。这女人竟然这么好哄。抛开性格不谈，这张脸确实无可挑剔。爷爷，奶奶，我的好嫣嫣，好点没有？快让奶奶看看。奶奶，我真的没事了，现在也不发烧了。我想出院，在医院待着骨头都硬了。那怎么行？伤口感染不是闹着玩的。听奶奶的话，多住2天观察观察。这女人对着奶奶撒娇倒是信手拈来，对着我就横眉冷对。嫣嫣，你老实跟奶奶说，这伤到底是不是毅然这个臭小子弄的？要是他欺负你，奶奶现在就抽他。奶奶，你想哪儿去了？毅然他对我挺好的，真是我自己不小心磕在茶几脚上了。真的，摔能摔这么严重？奶奶，他走路不看路，你也不是不知道。你今天不回去吗？奶奶发话了，让我在这儿陪你。我这儿没多余的床，你总不能睡沙发吧？你那1.8米几的大个子。你在赶我走？哪能啊！我是怕陆大总裁休息不好，明天工作没精神。少来这套，我睡隔壁休息室，就在这儿守着你，省得你半夜又出什么幺蛾子。你笑什么？没什么，只是怕你没什么胃口。怎么还是这个？陆毅然，你不是答应晚上给我带好吃的吗？这是奶奶亲手准备的，我不带过来是想让我回去挨拐棍吗？你吃吧，我减肥。真可惜，我还打算等会儿让管家重新送份秘制烤排骨过来。既然你减肥，那就算了。既然你减肥，那奶奶带的晚餐我就先收起来了。收吧收吧，我一点都不饿。妍妍，闲着吗？开黑不？我最近发现个新英雄，巨适合你。玩什么彭瑶？你还没被我坑够？哎呀，这次这个叫瑶，能挂在队友身上，操作贼简单，哪里亮了点哪里就行。陆一禅，我玩会儿游戏行吗？可能会开麦说话。一个人？跟我大学舍友，女生。随便。切麦。这么晚了，谁啊？管家送餐到了，先吃饭，吃完再玩。喂，雨桐。木南烟，你搞什么鬼？说
哎呀，不好意思，我刚才点的外卖到了，太饿了，先去吃饭了。真的？总觉得你今天神神秘秘的，连玩游戏都敢闭麦，你不会藏了男人吧？瞎说什么呢？真吃外卖呢，挂了啊。看什么看？还不都是因为你要保密结婚，我不撒谎能行吗？真香，陆先生，你不是说奶奶带的粥就是我今晚的伙食吗？怎么又让管家送了？我答应过你的事，从不失礼，而且我也得吃。你打游戏一直这么菜吗？我哪里菜了？我只是不怎么玩游戏而已。就算第一次玩，也不能玩成你这样吧？你看不起谁呢？我玩的挺好的，今天纯属意外。你和那个叫雨桐的关系很好？那当然，她是我的大学同学兼闺蜜，也是我最好的朋友。你怎么来了？奶奶说你今天出院，让我过来接你。其实不用麻烦，我自己打车回去就行。我来都来了，送你回去。你不上车站那儿干什么？我也在等陆大总裁上车啊。你这是准备拿我当司机？坐副驾驶。陆总亲自开车啊？那我坐前面。还好他还有点人性，没让我这个刚出院的病人给他当司机。大少爷、少奶奶，可算回来了。谢了，我上去收拾一下。管家，陆毅然呢？今天怎么这么多菜？大少爷被一个急电叫回公司了，看起来挺忙，但他临走前特意交代，这些菜都要选您在医院吃最多的那几样做。少奶奶，大少爷以前从不关注这些琐事，跟您在一起后，他真的开始会关心人了。冷漠是他，防备是他，暴力是他，温柔如贴的也是他。陆毅然，到底哪一个才是真正的我？总算是不再把自己锁在屋里了。你回来了？伤口怎么样了？你之前不是都不回来住吗？怎么突然又回来了？我回自己家住还需要理由？我不是那个意思，只是想问你之后都会回来吗？每晚都会回来。那太好了，以后我终于不用一个人吃饭了。以后我会陪你吃饭的。陆毅然，我想回公司上班，我保证会跟尚宇保持距离，你别再关着我了，行吗？可以，但你要记住自己陆太太的身份。你自己绯闻满天飞，还好意思说我？你说什么？没什么，我说保证完成任务。宋瑞，帮我调查一下这个亲子鉴定还有穆家的事，特别是沈一的死。过来吃早餐。哦，好。你很饿？谢谢啊。吃慢点，没有人跟你抢。陆总，研发部那边芯片研究出了点岔子，今天恐怕给不出成果报告。再给他们3天，3天后再交不出东西，就不用来见我了。太阳也没从西边出来啊！陆总今天竟然没骂人，这是遇到什么喜事儿了？答应过陆毅然要保持距离，算了，等他走了再上去。
刚才小尚总来找过你，见你不在就走了。我知道了，谢谢。这几天我不在，秋季新品的样衣出来了吗？已经完成了，现在已经是8月初了，秋季新品这2天应该就会上线了，提前恭喜你啦！谢谢，能不能成还得看销售数据。我相信你肯定没问题，你的设计图一亮出来，我就被惊艳到了。你好，我是秋季新品设计师。你就是木南烟，未来老板娘啊？我和尚宇只是同事，请不要乱传。作品凭本事选的，有异议找刘总监。大货保持这个水准，这季绝对稳了。糟了，还是撞上了。南烟，你伤得很重，怎么就来上班了？好的差不多了，多谢小尚总关心。你在躲我？小尚总，感谢您之前的帮助，但流言已影响工作，为了避嫌，我们少接触。我只是实习生，我们只是同事。这就是你想对我说的？是。没什么事，我先走了。都站着干什么？工作都做完了吗？至尊国际，过来陪我喝酒，立刻！大早上抽什么风？失恋了？我根本没谈恋爱。那你大白天买醉？我只觉得自己看错了人。谁啊？木南烟。我帮他出头平反，他却当着全公司跟我划清界限。唉，你这回真栽了。他知道你们不是一个世界的。秋季新品销量是品上成立以来最高的一次。大赛名额看销售数据。按照之前的承诺，接下来我们要确定参加下半年全国服装设计大赛的名额。谁去参赛，销售数据说了算。数据都在这儿。高级设计师姚一别秋季系列总装销量46824件，实习设计师木南烟总销量50360件。所以我宣布，代表品上参加今年服装设计大赛的人选是木南烟。南烟，恭喜你！你在设计上的天赋确实惊人，希望你能为公司拿个好名次回来。谢谢姚设计师，我还是个新人，以后还要多向您请教。这次比赛我一定全力以赴。过来坐吧，这是大赛的邀请函，你拿好。比赛从本月15号开始，为期1个月。这期间你不用参加冬季新品任务，专心准备比赛。放心吧，总监，我会珍惜这次机会的。另外，公司决定破格提拔你为中级设计师，底薪从7000涨到1万。秋季提成今天到账。如果你能拿全国大奖，首席设计师的位置也不是没有可能。谢谢总监栽培。比赛繁琐，你需要一个助手。自己有心悦的人选吗？周如轩吧，他性格好，工位也离我近，沟通起来方便。行，一会儿你让他过来一趟，我亲自跟他交代，以后他就是你一个人的专属助理。好的，谢谢总监。如轩，别忙了，总监让你去一趟办公室，以后你就是我的搭档了。终于拿到比赛邀请函了。